曾经我们以为世界上撞脸概率最大的应该是韩国女人，却没想到今天的泰国也是撞脸频发，还发生在了变性人之间。当地时间2015年5月8日，泰国芭比亚举行变性人选美大赛，索比达夺得冠军。先来领略一下这位变性人冠军的风采吧，就一个字，美。不过当天的选美佳丽个个都是颜值爆表，身段妖娆，堪称顶级的女神，逼死这女人的节奏有木有啊？美则美矣，更重要的是台上的各位佳丽也是跟韩国妹子一样，让人傻傻分不清了，长得都跟一个模子批量化生产似的，小编是分不清了，你们分得清这谁是谁吗？